种什么叫保值，就是这个房子住下去以后就是比较不会跌，或是大盘正在跌，10%，你家只跌5%，跌5万块，甚至你家往上涨。所以保值的关键因素你知道是什么吗？地点其实在一个保值的因素上是最重要的。地点选对了，你家真的保值；地点如果选错呢，你家就不能保值。但这个地点最重要。